大家好，今天和大家分享牛骨头怎么煲好喝又奶白，教你一个商用的秘诀，用纯天然零添加剂的方法煲出来的牛骨汤，汤汁鲜甜，比牛奶还白。牛脆骨1500克，倒入清水浸泡。牛骨的成分主要含蛋白质、脂肪、钙质、维生素等，以牛骨熬制的汤富含营养精华，鲜甜美味，自然健康。这种牛脆骨是牛前腿与扇面骨连接的白色脆骨，浸泡4个小时左右。为什么牛骨要长时间浸泡？主要为了使牛骨汤香浓无腥味。因为牛骨里凝固了血水和杂质，血腥味是使汤汁腥膻的根源。只有充分浸泡才可以减少腥味，还要把牛骨上油脂去掉。单单浸泡也只能减轻腥味，要彻底去除腥味，提升鲜香味，还要继续进行下面关键一步，清理掉粘在牛骨上这些白色油脂，这样汤汁才不会油腻腻的。把牛骨切成小块，以便在煲汤时更容易出味。煲牛骨煲汤以新鲜的牛骨为最佳，挑选牛骨的技巧：优质的牛骨肉色鲜红，色泽光亮均匀，肉紧实有弹性，不粘手，无血水流出，闻起来无其他的异味。牛骨汤提鲜增香的关键步骤：切好的牛骨冷水下锅，开大火，水烧开后煮5分钟。把牛骨里杂质浮沫清水煮出来，然后捞出牛骨放入水中洗净。牛骨头汤富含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和钙质等，有促进人体钙质吸收、提高免疫力、健脾开胃的作用，特别适合体质虚弱、胃口不佳、腰酸背疼者饮用。清洗后捞出，把牛骨倒入锅中，倒入冷水，开大火烧开后煮2分钟。牛骨只有经过反复2次焯水，隐藏在牛骨里面的杂质才能彻底消除。捞出牛骨，直接倒入汤锅里，一次性加入足量的清水，中途尽量不要加水。现在汤锅里水量不够，还要加入清水。很多朋友问是否可以用高压锅煲，其实是可以用高压锅煲的，但是在极其高温下煲的牛骨汤，除营养流失外，香味口感都没有明火煲好。如果要煲成奶白色，很重要的一点，在煲的时候一直保持中火，同时要有足够的熬制时间，熬制时间最少要2至3小时左右。牛骨头汤富含蛋白质、脂肪、维生素和钙质等。在牛骨汤中加入桂圆，可以使牛骨汤的香甜味提升更好喝。桂圆也称龙眼，含有蛋白质、磷、铁等。桂圆的肉质细嫩、香甜、美味可口。适量加入到汤汁中，它的营养物质可养心安神、补气补血、防癌抗癌等作用。把桂圆肉煲出来清洗一下，待牛骨汤出锅前30分钟加入，因为桂圆肉只需煲20到30分钟即可。3小时时间到了，汤汁鲜美浓稠，香味十足，鲜甜可口的牛骨汤比牛奶还白，这是广东净汤中的精华原液。汤汁虽然美味好喝，但适量饮用为佳。配方材料：牛骨1500克，清水7000毫升，桂圆肉5克，食盐。出锅时加入适量食盐调味，保持中火煲3小时。宁可食无肉，不可食无汤。
这是首选的自然健康净汤。感谢观看，下期再会。